亲爱的弟兄姐妹们，主内平安啊！感谢神今天引领我们来到他的面前，让我们安静我们的心，用使徒行经来开始我们今天的礼拜。我信上帝全能的父，创造天地的主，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，因圣灵感孕，由童贞女玛利亚所生，在本丢比拉多手下受难，被钉在十字架上，受死埋葬，降在阴间，第三天从死里复活，升天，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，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。我信圣灵，我信圣儿公之教会，我信圣徒相通，我信罪得赦免，我信身体复活，我信永生，阿们。大家下午好啊，感谢神，看到我们这两个星期是休假周啊，看到我们很多弟兄姐妹休息的都是非常的好，非常的开心啊！休息的完成是什么呢？就是礼拜啊！我们今天礼拜天也相聚在这里，一起来歌颂爱我们与我们同在的神啊！让我们和旁边人这样问候一下啊！你是勇敢的见证人，你是勇敢的见证人，阿门啊！不要忘记我们的使命啊！让我们再这样问候一下：耶稣爱你，我也爱你；耶稣爱你，我也爱你。阿们，安静我们的心，来到主的面前，一起向他告白。主啊，我要爱慕你。
满你，我心满你，我心满你，对你的爱和思念无止境，让我走向我走向依然盛放贴近你，主啊我渴慕水，求你我心满你，我心满你，我心满你，对你的爱无止境，让我投降你的审判，贴近你主啊我渴慕，让我们高声来赞美他，我心满意，我心满意，我心满意，对你的爱无止境，让我走向你的审判，贴近你主啊我渴慕水，求你我心满意，我心满意，我心满意，对你的爱和思念，让我走向你的审判，贴近你，让我们举起我们的手来告白，我心满意，我心满意，我心满意，对你的爱无止境，让我走向你的身旁，贴近你主啊我渴慕水，求你我心满意，亲爱的耶稣基督，我们今天带着一个渴慕的心来到主你的面前，主啊求你的爱再一次的来充满我，主啊求你的灵再一次的来浇灌与我们同在，一切的颂赞荣耀全部都归给你，愿主能够来预约那如此的祷告，是奉我主耶稣基督的名祈求，阿们阿们，我们将一切的荣耀颂赞归给爱我们与我们同在的耶稣基督，阿们。我要歌颂，我要敬拜，尊贵君王，你是配的，我要尊重你，夫妇敬拜在你脚前，我要歌颂，我要敬拜，尊贵君王，你是配的，我要爱从你，你是和平君王，我自愿为你而。阿门！让我们从位上站起来，一起拍掌来赞美他。
我们一起来告白。你是圣洁，你是圣洁，满有全能，满有全能。你是配得，你是配得，配得赞美。那我们再来一遍，我要跟随，我要跟随，我要跟随，听主声音，听主声音。我要爱你，我要爱你，在每一天，在每一天。我要歌颂，我要敬拜，你是君王，你有许配的。我要爱你，自从此你是君王，在你脚下。我要歌颂，我要听。君王，你是配得，我要爱你，你尊荣，你是敬拜，在你脚下，你是和平君王，我只愿为你。让我们一起来，你是圣洁，你是圣洁。没有全能，你是配的，你是配的赞美，我要跟随，听主声音，我要爱你，在每一天。我要歌颂，我要敬拜，主会君王，你是配得。我要爱你，自从你复出君王，在你脚下。我要歌颂，我要敬拜，主会君王，你是配得。我要爱你，自从和平之王，我只愿为你而活。让我们用声音来告白，万王之王，之王，万军之主，你是全能神，万无敌主宰，只是以马内利，伟大的救神，你是和平之王，你是神羔羊，永活的真神，救赎的恩典，你的统治将从亘古到永远。你是爱法和美感，起初与末后，你是成就弥赛亚，就是主朋友，你是和平君王，我只愿为你而活。我要歌颂，我要歌颂，我要敬为君王，你是配得，我要爱你，只从你，你是和平君王，在你脚下，我要歌颂，我要敬拜，你的荣为君王，为荣到永远，你要爱你，只从你，你是君王。和平君王，我只愿为你而活。你是和平君王，你是和平君王，我只愿为你而活。那么最后一遍，你是和平君王，你是和平君王，我只愿为你而活。让我们一起来告白，耶稣，耶稣。这世界为你盼望，耶稣，黑暗中的光，耶稣，现实中的真理，你
你是这世界唯一的盼望，因你为我，因你为我诞生，让神翻开黑暗复活的笑。你是我神，你是我神，永驻我心，你是磐石，我所依靠，你是晨光，照亮在全世界。我亲近耶稣，我主，你是我永活的盼望，我信靠你。我们带着信靠的心再一次来告白，耶稣万国的盼望。这世界唯一的盼望，耶稣，黑暗中的光，耶稣，现实中的真理，你是这世界唯一的盼望，因你为我道成肉身，断开黑暗。我让再来一遍，因为我，因你为我，道成肉身，断开黑暗复活的伤。你是我神，永驻我心，你是磐石，我所依靠，你是晨光，照亮在全世界之上。直到主啊，你已经复活。是我永活的盼望，我信靠你。让我们一同来告白，因你为我，因你为我，道成肉身，翻开黑暗复活的伤。因你为我，道成肉身。因你为我，因你为我，道成肉身，断开黑暗。让我们再来一遍。因你为我，道成肉身，断开黑暗，复活的伤。你是我神，永驻我心，你是磐石，我所依靠。你是晨光，照亮在全世界之上。你已经复活，战胜惧怕，得名君王，令我亲近耶稣我主。你是我永活的盼望，我心。主啊，你是世界的晨光，你的救赎照亮了整个世界，唯有你是我们的盼望，所以我们要信靠你。阿们。是的，主啊，你成为我们生命当中的盼望，你成为我们黑暗中的光，你是我们唯一的安慰，你是我们唯一的真理，我们单单的要追求你。愿主这个时间再一次的来包围与我们同在，愿主的荣耀能够充满我们整所殿中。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祈求，阿们。好，我们可以坐在自己的位置上，继续来仰望他，继续来赞美他。
我们一起来告白，我看见荣耀君王，我看见荣耀君王，驾着云彩而降临，天地震动，天地震动，求你用慈爱怜悯，将我去完全洗净，万民歌唱，万民歌唱，何塞纳，何塞纳，何塞纳，归至高神。Hosanna, Hosanna, Hosanna, 归至高神。我们一同来告白，我看见全新时代，我看见全新时代，需要得着彻底，放下自己，放下自己。我看见复兴来临，复兴来临，确定祷告寻求你。满志已挪去，
为何阴天屈服于你，与天堂欢庆你荣耀显明，死里复活你的生灵，一起来死困不住你，满自以诺气最可一切屈服于你，每天都欢喜你荣耀显明，赐你复活你的生，让我们一起来宣告，你无所匹敌，你无所匹敌，你无人相比，耶稣掌权，都属于你，荣耀属于你，超乎一切我主，让我们再来一遍，你无所匹敌，你无所匹敌，你无人相比，耶稣掌权姐妹们，愿我们这个时间来到主的面前来做一个祷告。撒旦时常的来控告我们，如同吼叫的狮子一样要吞掉我们，常常告诉我们，让我们对主的救赎和信心有所摇动。主啊，真的感谢你今天通过赞美再一次的来告诉我们，你的名是何等的大，主啊，你的名是何等的奇妙，你的名是何等的荣美，主啊，你的救赎一切的黑暗的权势都不可摇动。愿主这个时间让我们再一次的来抓住耶稣基督对我们的爱，任何的权势都不能与你的爱隔绝，求圣灵能够来再一次的坚固我们对耶稣基督爱的信心。为此，让我们一起来做一个宣告的祷告，让我们一起来祷告，是的，主啊，你的名是何其的广大，你的名是何其的伟大，主啊，主啊，你的能力，你的爱，你的恩典是够我们用的，主啊，求你能够让我们单单的来依靠那基督耶稣的圣名，一切的黑暗的权势都无法将我们
荒唐的爱当中隔绝。主啊主啊，求你再一次的来坚固我们的信心，我们每一位都求主能够来接近与我们同在。主啊，让我们这个时间再一次来恳求圣灵充满的祷告。圣灵啊，单单靠着我们的能力，我们是没有办法活出一个圣洁和得胜的生命。圣灵啊，求你来充满我们，求你能够让我们更多的来体贴主的话语，更多来亲近父神的话语。愿主这个时间话语如同利剑一样，成为圣灵的利剑，来抛开我们的骨与髓。圣灵啊，求你帮助我们活出一个勇敢见证人的生命。为此，让我们恳求来做一个圣灵充满的祷告。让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主啊主啊，圣灵啊，求你能够来充满与我们同在。圣灵啊，求你能够来充满我们，使我们从罪当中的隔绝。主啊，你说如今靠着圣灵的律，我们得以新的生命。主啊，求你能够让我们单单来依靠圣灵，来活出一个真的是合乎神旨意的生命。主啊，你来带领我们。圣灵啊，让我们更多的来体贴你。圣灵啊，让我们更多的来亲近主你的话语与我们同在。我们最后为我们今天的礼拜一起来做一个祷告。主啊主啊，我唯愿你被高举，唯愿你成为我们礼拜的中心。我们今天来到你面前的所有的弟兄姐妹，也求主来恩膏与他们同在。宣讲你话语的国华传道师，也求主将天上的恩膏能够赐给他，从他口中宣布出来的话语成为圣灵的能力与我们同在，从头到尾的顺序交托在你的施恩宝座前。我们为我们今天的礼拜来做一个祷告，让我们一起来祷告。哈利路亚，主啊，我们的礼拜也全然地交在主你的手。